婚宴结束后，我独自走出来，西装闷得喘不过气。这场热闹跟我一点关系也没有。手里那盒喜糖冰冰的，好像还没退烧的记忆。转角，一个苍白的老人坐着，庞福等了很久。他把红包递给我，低声说：“这是给你的。”我下意识接过那红包，就得像从土里挖出来似的。回到公寓，我没多想，直接把它丢进抽屉。抽屉合上的一瞬间，空气也好像安静了一下。夜里，我翻来覆去，手机亮起，是一则喜帖通知。我没点开，反而闭上眼，黑暗涌来。梦里有座老宅，大门在雾中缓缓打开。他从远处走来，红衣无声，像飘着。我想动却动不了，只能眼睁睁看他靠近。他不说话，只是将一条红绳绑在我手腕上。我惊醒，满头冷汗，手腕上那条红绳还在。我盯着他，一种说不出的违和缠进心底。我试着扯掉它，但它像长在我皮肤里一样甩不掉。第二晚，他坐在镜前梳头，轻哼古调，像是为婚礼准备。他转过头看着我说：“你还记得我吗？”第三晚，他牵住我走进宅子，旧照片一张张闪过，熟悉又陌生。醒来后，我翻开红包，一张老照片掉了出来。照片里那栋老宅跟我梦里看到的一模一样。我开始疯狂上网搜寻冥婚、纸新郎、红绳，网页一个接一个，我彷佛在拼一幅看不见的地图。最终我找到了地图上那条几乎被遗忘的小村道。我决定出发，杂草几乎淹没了道路，时间彷佛停在那里。我走进老宅，瓦片剥落，墙上满是裂纹，空气中有烧过符纸的味道，一种介于香与焦的味道。墙角还留着0这个字，被时间咬烂了边角。我回到市区，那天晚上他又入梦，靠我更近。他伸手轻抚我的脸颊，那一刻我没有退。他说：“我不是来害你的，我是来嫁给你的。”我惊醒时，窗外正飘着冥纸，像有人在送行。客厅桌上不知何时放着一双红绣鞋。我坐下来看着那双鞋，终于开始承认它真的存在。我开始对他说话，虽然只有我自己听得到。有一次他问我：“如果我是活人，你会娶我吗？”我去请教了一位道士，屋内香火缭绕，他皱眉不语。他翻书画符，低声说：“他已视你为夫，你若不送他回去，永难摆脱此缘。”回家路上，我看到一队婚礼队伍，
红伞、锣鼓、喧闹。我站在路边，彷佛身在其中，又格格不入。那晚，他又来梦中，靠着我肩膀，轻声说：“我从不想害你。”他说自己死在冥婚之夜，那场婚礼是强迫的。红盖头被点燃，他在火光中。我只想嫁一次，这一次是自愿的。我低声问：“那我算什么？”他微笑：“是我选的人。”我沉默，不知道是该逃还是该留下。现实里，我开始回避人群，连朋友邀约也推掉了。我一个人坐在街边吃饭，对着对面空位微微一笑。我知道他坐在那里。从那天起，我不再找人驱鬼，也不再逃避，我只想静静陪着他。我听起那些老唱片，旋律里有他梦里哼的那首歌。某天，我在信箱里收到一封红色喜帖，上面写着农历7月14迎亲夜。我抬头望着窗外，天色沉暗，风起云涌。那天夜里，我带着红烛，踏入那座早已废弃的村落。村口贴满红对联与纸花，张灯结彩如同盛典，纸人列阵，锣鼓喧天。这不是梦，这是一场真正的婚礼。我走进老宅，从高处望下，宅内烛火闪烁，人影交错。宾客全是纸扎人偶，没有表情，却拍掌迎亲。门外的花轿停了下来，他身披红盖头，被纸人搀扶着走出。红纱随风飘动，他一步步朝我走来，烛光摇曳，就像他的心意。他停在我面前，轻声说：“若你愿意，我便永不离你。”我望着他的脸，心里千头万绪，惊惶、心疼，还有一点动摇。脑中闪回那一幕幕，他孤单的背影，梦中的哭声，他一直都在等。我终于开口：“我愿意。”下一刻，红烛熄灭，空气凝住，四周的纸人齐齐转头看向我，镜头绕着我们旋转，直到只剩我们牵住的手。他轻轻一笑，喃喃说道：“我嫁了。”婚礼结束，万籁俱寂，黑场里唯有2缕红绳在风中微微摇曳。回到现实，我摆好双人餐具。他虽不见，但我知道他一直都在。我对着空椅说话，就像日常对话一样。他没回应，我却觉得温暖。洗漱时，镜中忽然映出另一道若隐若现的身影，他就在我身边，带住淡淡的笑意。我将那双红绣鞋收进玻璃，柜盖上布巾，是纪念，也是一种承诺。夜里，我写日记，今天他唱了一首新歌，声音很轻，像从梦里飘出来的。笔记本上，一半是我的字，另一半不知何时出现的字迹。我坐在阳台抽烟，风吹过，星光微闪。我知道他会来。屋内传来那熟悉的旋律，灯光闪了一下，随即平静。我坐在床边，身旁空无一人，但他的声音却在我耳边响起：“晚安，夫君。”床边2只交叠的影子，她是我的妻，即使这段婚姻只有我能看见，